直接进来吗？直接进来。哦哦，哎，你好，哎，你好。哦，就是现在全部是你一个人护理的。啊，对。哦。这个房子是你们家的吗？还是租的？是公租房，是政府的。哦，就是租金很便宜。对。嗯。一个月80多。一个月80多。对。哦，那确实。就你妈说话也不太好沟通是吧？她普通话不太懂，就懂说白话。哦。她也是刚洗，还没洗漱。嗯。平常也是这个点起。我爸他还在睡觉，他还没起。哦。基本上也出不了什么门哦，就经常就在家里面看电视。我也是出不了。就偶尔就出去买菜。阿姨今年多大岁数了？1964年的。哦，64年。哎，那看你好像很年轻啊。我是94年的。那你那个就是阿姨是从小就这样子的吗？先天是残疾的，不过她年轻时候是可以自理的。以前是，先天是走路不太稳的。那后面就得了病，她才生活无法自理。后面是得了什么病啊？医院诊断她是多发性硬化。多发性的硬化？对。是哪里硬化？是神经免疫系统方面病变，是自身的免疫系统攻击自身。你爸是今年多大岁数啊？我爸他快80岁了，79岁了。就你爸现在自己身体怎么样？他身体也比较差，是做了一个大手术，心脏的，装了一个心脏起搏器。你爸是50岁生的你啊？啊。他那就是跟你妈结婚什么时候呢？多少年我不记得了。我爸是从玉林上来的嘛，可能找不到人嘛，就相亲了，就跟我妈认识了就结婚，然后就生我啊，我就可以照顾他们。哦，就是这样子啊。对，他们那时候的观念都是这样子的。如果说我妈没结婚的话，就现在了，就可能就没有人照顾她了。那就是你爸其实娶你妈也完全为了传宗接代，可以这么说吧。就他对于家庭的观念的话比较淡薄一点。你小的时候是这个家庭是什么样子的？也差不多，也是和现在一样，也是很贫困的。我妈是一直是领低保的，我爸以前是打零工。他就是没有正式的工作？没有，他年轻时候就爱赌啊，有记事时候起，他就是赌那个六合彩，就是像去那种赌场类似。他还偷家里面的钱呢，经常。你妈那时候年轻的时候能干活吗？能干家务，打不了工。那就其实这个家一直是靠你爸一个人？没有，是靠我亲戚。我妈她有这3个大姐和1个大哥，经济的话基本是靠他们支持的。我爸他给家里面的收入带来很少。你小的时候就是有没有感觉到这个家给你带来多少困扰？小时候是没有感觉到，因为放假都是去亲戚家住，然后没有意识到是比较贫困的这个家，还是比较过得比较好的。你妈那时候是一个什么状态呀？就是你刚才说脚跛了，走路走不平衡，走不稳。她能站起来，但是就在屋子里面活动，走路啊要扶的东西。就是可能是肌肉骨骼方面的问题。先天没有发育完全，她是好像7个月就生下来了吧？以前我外婆在走路的时候掉出来的，她不是正常生产出来的。从小就是那个身体就有残疾。就是认知是一直都是正常的。认知智力水平，智力没有受影响，这身体方面不太好。那就是你小的时候也是你妈帮你带大的？基本上是几个姨妈吧。还是靠姨妈？对，姨妈就付出的比较多啊，他们。你后来念书是念到什么程度啊？念到中专。毕业之后干嘛了？卖衣服做导购，就那种工资也不高的活。毕业是什么时候？2011。那现在都10几年了。对。这几年在干啥嘞？我是09年就去做卖衣服导购了。
然后14年就去当兵。哦，你还去当兵去了？啊，就当兵这个事情是谁提的？我爸他帮我报名的，也没跟我说，就报完之后我才知道。反正那时候也是比较迷茫嘛，工作之后找不到方向，然后说当兵就去试试啊，看怎么样。是什么兵种啊？在哪里啊？坦克兵。没有转士官？没有，因为他那体能要求太高了。那2年感觉怎么样？就是累，但其他什么都不用想，训练就可以了。有命令做什么就做什么就可以了。只是现在想的话，那段时间还是比较简单、比较快乐的。退伍拿了多少钱呢？4万多，后面钱的话就是拿来买衣服啊，买电视机啊，就给家里置办东西。对。你爸是没有找你要钱是吧？他以前是没有找，就是能自己赚钱的时候，他是没有找过我。那时候的低保都是他领，可能他领的话也拿一部分去赌吧。那你回来之后呢？回来之后就去亲戚那里做餐饮的。南宁不是很多那种卖粉啊，那种米粉啊，那种老友粉的那种。后面是遇到那疫情啊，然后生意不太好了，加上我妈她那病也严重了，我就辞职都回来了。之前的话还是比较稳定，但是也是有状况的，只是没查出来。但是我回来之后，我才带他医院才确诊这个病了。他这个病就是说，他医生说后面会怎么样？越来越差呗，就影响身体的那个器官慢慢衰竭。你现在日常什么样子啊？每天早上就照顾他，然后吃完东西了，我有一点时间可以做我自己的事情，然后中午吃饭，下午也是睡觉，睡完觉起来再吃饭，好吗？就主要还是做饭这个时间，花了很多时间。对。那你有没有想过，就是你自己去工作，然后这个钱用来雇一个人帮忙做这些事情？找不到这么高工资工作，而且雇别人工作我也不放心。再雇一个人要很多钱呢。就可能你自己的工资还不够这个。不够。现在你们低保是有多少钱一个月？我和我爸是800，然后我妈是1000。你也有低保？我是不能工作。哦，就是这种家庭情况，如果你不能工作的话，你也是有低保的。有。1800应该在这里也是刚刚够花那种吗？对，消费不是很高。现在这个家里面的卫生都是你搞的？是啊。哎呀，是搞得很干净的。这是个2房吗？2房。那你怎么睡的？现在是？我和我妈现在是睡在这里。方便我照顾她。她晚上经常要起来的是吧？也不起，就是怕她晚上有什么情况，就我随时能知道。我睡这里，我妈睡这里。就你爸就自己单独睡。你爸还没起床？还没有。哎，他这个心态倒是不错，他80多岁睡到9点多了还没起床。他现在能睡啊。能睡的人还是有福气的，我觉得。现在吃饭你妈也自己吃不了。吃不了，他手动不了。现在还不吃是吧？吃，他要先吃药。现在吃这些药每个月要花多少钱？700、800这样子。那你这个一个月不是一半的钱都是花这个药上了？对。我上次不是被秦毅抓过一次吗？当时一点还手之力都没有。还是这种人好使。哎，不管事儿，不闹啊！你要喜欢就留着吧，我说。看吧，这本来就是花。我毕业的时候他就有这症状了，但是他是缓慢发展的，就是你一查出来早期的时候可能吃药可能会缓解，他没有那么快进展，但是那时候不懂。但是后面去的时候他已经发展到一定程度了，已经严重了，就是治不了了，只能说保守治疗。然后最近突然就病情加重，就是有一天晚上喂他吃东西，他就咳嗽嘛，就呼吸不了，
然后我就叫那救护车，然后就去了医院抢救。那一天我就以为吧，就可能会失去他，因为他就比较严重那一天，那一段时间就感觉家庭就中弹了，就可能真的是落在我身上，那一刻就感觉。就那时候你爸是完全已经没有这个能力了。他不在家，他回去拜山。后面他是另外一次他回来了，在家，然后我妈去住院，就想叫他去陪护嘛，就过去看看，也不是说陪护，他也做不了什么，他就不想去，不乐意。他住院期间都是我在陪护。那就其实你爸好像对你妈是没有什么感情的，是吧？没有，小时候我也想过说，我爸这样子，我很想说叫我妈跟他离婚，但是只是有一个想法而已。肯定是家里面人也不同意。就是你姨妈他们也不会同意的，是吧？就觉得虽然你爸完全没有责任感，也是个赌博的，但是还是有个人在身边比较好，他们这样想。那天晚上也是吃面条，现在我都怕了，就不给他吃太快。那我感觉这样的日子，你活的没有什么，就是过得没有什么希望啊。没办法，我也是这样想，就是感觉温水煮青蛙一样，就这个人生这日子就没有什么希望。那你这个心理就是你怎么想的嘞？就是比方说，我从外人看来，会不会觉得，哎呀，这个真的哪天我妈或者去世了，那我就能自己做自己的事情了？我对我父亲有过这种想法，就对你母亲的话，还是希望她好好的活的。对，我跟我母亲的感情呢是很好的，就是比较厌恶我父亲。就你现在也是比较厌恶你父亲的。对，现在基本上很少跟他交流，很少跟他说话。就是我前面说那次，就我妈住院，想叫他过去看一下，他也不过去，很懒惰。然后住院回来那时候，我就对他的那种想法就转变了，以后可能精神上跟他划分界限了。就以前的时候，其实对他没有那么厌恶的。我还想跟他沟通，让他不要赌钱了，就多为家里面着想。可是他一直没有悔改的那种想法，而且他经常说他赌钱是为了赚钱养家家，他这种说出那种道理，我说这种人已经无药可救了。就是80岁了还在赌。他经常去卖纸皮啊，卖易拉罐啊，就出去接他们捡的话，他就拿去卖，卖了钱也要拿去赌，而且没钱的时候也经常问我拿钱去买菜。但你的钱也就是低保那些钱嘛？对，现在是我管，之前是他拿，然后后面的话跟他关系恶化的时候不好，然后就慢慢把钱就拿过来，然后我管。刚开始是有对我的意见的，他就问我为什么不给他钱花，然后我就说有2个选择，你要不就是把他那一份给他，然后每个月他就不要再问我拿钱，就自己生活了嘛。有多少花多少。然后说第2个选择，要不就是你每次你要花什么，你就跟我说，我就打钱给你。那你妈现在会跟你聊什么东西吗？没什么可聊，就聊一下钱够不够用，对，就只关心如何生存这方面的东西。那你现在自己就是现在的心理是一个什么样的心理？麻木的？也可以这么说。每天有什么开心的事情吗？刷 B 站，看看游戏直播。那现在就是像你们家里面钱基本上都没有说那个花在别的不太需要的东西上面。没有，就是吃喝，然后买点生活日用品，还有我妈的那个医疗支出。好在你爸现在是不用吃药是吧？他不用吃药，他刚好听见他可能好像起床不出来，还要先看手机。你也不管他在干什么，就是没有。我说他也不听啊，说他不高兴了，他又跟我吵架，然后我就对他已经失望了，已经无法沟通。要我照顾我妈已经很累了，我还要管她处理我跟她的情绪，就感觉没必要了。因为以前已经沟通过很多次，每次沟通是没有效果。那你现在基本上也出不去了，就是很少，最多能出2-3个小时，就出去买菜，办点事情可以出。就我妈她吃完东西，上完厕所了，她身体状况比较正常的时候，她可以坐稳，我就可以出去。她身体状况比较差的时候是坐不稳的，要拿条绳子绑住，不让她掉下来。现在是好很多。就你爸是一点忙都不会来帮？不帮。现在除了低保，像你们那些亲戚还会有时候给你们点钱吗？有啊，有时候会给个几百块、1000块，久不久给一点。我怕他起来了。看到了。
我妈就吃些，剩下就是我的，就是我来吃，也不用煮第二次。那就是像你妈现在日常什么洗澡呀、上厕所呀，所有的事情都得你来做啊？是啊，洗澡、上厕所，然后擦身、吃饭、穿衣服都是。我妈她脊椎这里其实还是压迫的神经啊，就骨头。然后那时候医院她建议说动手术，我那几个姨妈就说这可能是天意啊，就是说不要动这手术，就可能风险太大，可能会抢救不回来。我就希望说能通过这手术能改变她的身体状况，但后面还是放弃了，就是还是选择保守治疗。现在就没有这个勇气了，就是怕失去了，就比较矛盾了，又想他们病好，又想说不要束缚我在这家里面了，但是又害怕这种失去，现在是比较矛盾。刚开始失业就回到家的时候，是有一段时间是拼命就出去找工作的面试的，那段时间就想证明自己的价值，或者说赚点钱嘛，不要陷在这家里面。确实，你这个活一般人干这么久顶不住啊。你有没有就是后面有没有哪一时刻，比方说，哎呀，我感觉自己也挺不住了？倒没有，最多也就是说失去他们，然后我就可能会过得好一点这样子吧。就往好的方面来想，现在都是不想坏的，想坏的话想多了就消耗自己的能量了。那你爸现在他自己白天起床之后他干嘛去了？洗漱了要吃早餐，要回到房间里面就看手机，就开始做他的发财大梦是吧？就这种日子可能就是他梦想了，就想着不用干活，然后天天有东西吃。但他就是因为娶了个老婆生了个孩子，所以没有像那些山河老哥一样，就是一个人躺在那些街上，是吧？也不知道可能如果他没有跟我妈结婚他会怎么样，不懂，可能也是那样子。帮我吃。这个房子就是你们要是一直住的话，是允许你们一直住下去是吧？可以啊。廉租房，以前叫廉租房，可能现在叫公租房，就给有经济困难、特殊群体住了。就价格都差不多，都几十块钱，100来块。对。有其他物业费什么的呢？物业费1年200多。你有谈过对象吗？没有。有想过自己这个事情吗？就结婚生子？想过，不过现在来说感觉很遥远，对家庭负担太重了。那你这个现在也30多岁了，你要是再这样子照顾个10年、20年的，那你不就是很难了后面？对。但是你现在也不往这方面想了。不想也没用，改变不了。在这边有什么朋友之类的吗？有2、3个，小学时候、初中时候的朋友，以前经常聊，现在很少聊了。就主要是我不出去玩了，就沟通少了，就聊少，没有什么话题了。哎，那你这个真的是感觉，在我看来就是年纪轻轻的，完全就被这个家给困住了。有想过什么其他的破局的方法吗？破局就感觉有时间拍点视频了。做自媒体啊？可以这么说吧。你做什么内容呢？健身视频。这个受众也很小啊。可是我在家也只能做这些呢。去工作我也不一定能找到那么高薪的工作。但是工作对你来说，它不只是待遇的问题啊，它还能让你走出去啊。但是我妈就没人管。就是你是怕你妈去养老院受到不好的待遇是吧？主要是她经常就是生病，因为生病啊肯定要联系我嘛，工作就不能安稳了，就回来就带她去看病。所以你现在想的就是干脆，哎呀，我就一直在家里照顾算了。对，以前我好像看见我有一份工作是火葬场台师，赚的钱也蛮多的。那如果说能赚到这份钱的话，剩下的钱都可以给我妈，就找个人照顾她，我就可以出去工作。然后后面打电话过去，就发现是空号，不懂是不是招完人还是怎么样。就你爸垃圾还是会扔的。就他自己这一块就他自己负责。对啊。他自己卧室的卫生什么的呢？他不在的话，我见他出去玩了，他不在里面，我见很脏，我会进去打扫。如果他在的话，我就不进去了。就零交流了，现在就是。交流没什么话题啊，而且没有什么作用。其实他人生中唯一感兴趣的就是赌博这个事情了。赌博能给他带来快乐，就是输赢那一刹那的刺激。我朋友，哎，你好，80多了。80正好。
4、6年了。那要是比方说后面你爸有时候他也是就是有出现什么状况了，那你会照顾吗？那肯定要照顾，没办法，就是要付出更多时间了，可能我自己的时间会更少了。那我不知道那时候的精神状况会怎么样，可能会差一点。这个轮椅也是你妈做的是吧？对，外面这个新的是街道办发的，看病出门就坐轮椅。你要把它背下去？背下去，然后放在轮椅上面就推出去。你自己就是网上平时会去搜这方面的病情啊，或者是跟你差不多处境的人吗？有加过一个病友群啊，但也没什么用，也都是大家互相安慰这样子。你自己还有就是什么想做的事情吗？或者是以后有什么打算吗？就比方说，如果真的后面两老不在了，去干什么怎么样？这些事情有想过吗？有想过啊，可能会出去搞一个餐饮店嘛，因为以前我也做过几年餐饮，就卖点米粉啊，做点早餐这样子。就自己开一个。对，要不然就是去帮别人打工啊。有什么就想起来让你开心的事情吗？就是以后做了什么东西？赚钱啊，然后改变我的现在的生活，其他都没有想过，想太多现在也心烦了。你这个日子过得挺窒息的，这30多岁这样的过日子真的挺窒息。之前很多人都说啊，我这年纪就应该出去工作啊，不工作以后怎么办呢？但是我也没有办法，那么只是会说，但是也没给我解决办法，我自己也没有解决办法，就只能走一步看一步啊。这我感觉现在我这种情况，在外人来说可能说是比较困难，没有办法改变。但是我觉得在这段时间啊，保持自己的健康，身心健康好了，就像熬日子一样熬过去，可能后面会好很多。那换个角度来想，如果说我年纪大了老了，我爸妈在生病，然后就去照顾他们，那我就也是很辛苦。现在说我可能是先经过这个阶段，到后面呢可能就不用经历这个阶段了。你们3个有时候经常这样坐着看电视啊？没有，我爸他平常都是在里面的。然后你过来了，他出来做。平常都是我们和我妈一起这里。那行呗，我等会儿给你转点钱吧，我给你转个2000块钱。那我就先走了。叔叔阿姨我走了。走了啊。目前的话，有望云霄洗地机和大白除螨仪，小哥都已经使用了一段时间了，反馈非常棒，也希望小哥以后的人生能够一天比一天好，早日找到人生方向啊！最后，徐师傅转钱和有望品牌送云霄洗地机和大白除螨仪，都是为了能稍微减轻点小哥的日常卫生负担。再次感谢有望品牌对小哥的帮助以及对本节目的赞助，家人们把感谢有望继续的弹幕打在公屏。